空军配合马京基地 IDF 战机有档案系统各样调一个跑道，牵连到中岛的航班大乱，29班受到影响。美中因为关税对价，美国今日宣布，各甲中国关税有关到245%，中国是下令暂停收美国的波音客机。Trump 关税战造成黄金的价小大起，这阵达盎司已经破3003美金，破有史以来上悬纪录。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新闻世界通》，我是苏眉，邀请大家踮台湾看世界，用台语了解国际大。今日节目头起先来看这美国要扣对顶关税，中国的态度是大真的，一直提出反制措施。美国今日中昼就宣布讲，是要甲中国的关税踏关起哩，有关到245%。中国迄边就呼吁美国爱停止这款做法。不过同时，这中国嘛下令，中国的航空公司就暂停收已经落订美国波音客机，嘛要暂停买美国的飞机零件。预计今年是有10架飞机出货去互取消，未来这3年也有100多架飞机等要交货。美国就批评这中国是违反交易协议。美中的关税战升级，美国白宫伫台湾时间16上新的声明指出，面对中国的关税报复行动，要对中国进口商品的关税为145%提悬到245%。佮表示暂时球伫中国手头，面对关税协商，应该由中国采取主动向美国协商。They need our money. So the president, again, has made it quite clear that he's open to a deal with China, but China needs to make a deal with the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美国华尔街日报分析，川普政府计划利用关税谈判，向美国的贸易伙伴施压，要求因限制甲中国的贸易来往，并在国家伫经济上孤立中国，来换出美国取消对因增加的贸易甲关税壁垒。川普政府认为，这款方式会让减少未来美中谈判的时阵不惊的场面。美国外交部16强调，若是美国想要透过对话来解决问题，就应该停止极限施压迄一套。中国咪继续甲其他国家扩大贸易的合作。中国将坚持握手而非挥拳，拆墙而非筑垒，连通而非脱钩。我们将继续不断做大贸易的朋友圈，做强投资的引力场。另外一方面，美国伫15号下令中国的航空公司暂停接收美国的波音客机，嘛停止向美国的企业采买任何飞行机相关的设备甲零件。这和波音公司的股价落跌超过2%，嘛引起川普的不满。伫社群网站正式社群批评中国卫星违反协议，暂时美国已经限制回答甲超微的晶片出口去中国。回答嘛证实要出口 HD 控画图晶片去中国，要先摕到许可。所以宣布伫这一季财报内底认列费用，嘛都是造成费用损失甲权益变动的费用是达到55亿美金，差不多是代表1786亿。而且比是 MI308甲共顶的晶片，拢受到同款的限制，嘛或者两间公司的股价分别是落跌6%甲7%。国际新闻台是董炳耀。外国媒体指出，美国是优先考虑甲英国、澳洲、日本、南韩也有印度这5国成超关税，咱台湾是无伫咧头一批名单内。外交部长林佳龙是表示，咱已经有派人过美国，已经有一寡进展。美国关税政策造成全球市场的不安，川普宣布暂缓关税90日，咱国积极甲美国交涉。不过，根据外国媒体报道，美国财政部长贝森特透露，优先考虑英国、澳洲、日本、南韩甲印度5国作为首要关税谈判目标，台湾并不列入。我们已经正式展开台美之间有关关税的谈判，那这个不管就谈的这个项目，还有涉及内容，都已经有一些进度，会在针对他们这个特别关心的部分，再能够提供更多的资料。美国关税政策引起全球市场的不安，交通部16去立法院进行专题报告。表示，目前海运甲空运影响，拢因为关税渐渐恢复。不过，伫90日合并期内，东南亚可能产生转单效应。为了争取货源来台中转到美国，港务公司已经要求家人甲高雄自愿过场，投入准设甲后线场地资源，搁加以调整奖励条件。一个可能是会塞港。突然很大量的从台湾的港口进出，对，尤其东南亚，它可能要避开其他关税等等部分嘛。比较少的时候，没有人要来的时候，我们当然就要鼓励嘛，
就要奖励，希望鼓励嘛。好，那如果多的时候，我们就希望港务公司先把空间先空出来。 好，把我们的盘点可以出来的土地先空出来。交通部表示，国际海空废运自由化程度悬，国际业者为了避开高风险地区，也是顺应产业链牵线，会依据市场的变化，机动灵活调整航线帮助。民航局甲航港局会审慎因应全球需求变化，来协助业者机动调整全球航线帮布局，加增加营运的弹性。 公司新闻采访报道。罢免民进党立委的团体，这几天是去互检调局去问话，知影是质疑这司法干那办拿无办理。不过法务部是强调讲，因有证据就办，无任何的立场。另外，这罢免民进党立委李坤城的领衔人宋建良，昨去复审的时阵，煞是穿纳粹的服装，做纳粹的手势，引起争议。 手去赶这纳粹夫妇，正手比纳粹敬礼手势，倒手提希特勒著作，行入新北检来询问。疑似牵涉伪造连署书罢免民进党立委李坤城的领衔人宋建良访约谈。不过，伊纳粹的装扮引发争议。原先讲宋建良是咧靠西民进党恶极独裁的国民党主席朱立伦，伫中常会也解嘴。纳粹的独裁是全民所唾弃的，世界大家所不容许的。 共产的独裁也是我们坚决反对的。朱立伦早起甲罢免团体斗阵来呼吁民众徛出来联署罢免民进党立委。不过，新北检方15侦办罢免民进党立委苏巧慧、吴其明、张宏禄，也有李坤城幽灵联署案。访问了后，甲国民党邦桥区的党部主任谢庆林提议罢免立委苏巧慧领衔人谭定耀，提议罢免赵吉林、王玉林这6人归押禁见。 也拄交保的国民党青年军成员赖依林，昨日出现伫罢免立委吴思瑶的联署活动。随打青色的退步无做回应，赖依林家用手势表示希望民众赶紧联署。北检10时侦办罢免民进党立委吴思瑶、吴佩益幽灵人口的联署案，包含罢免吴佩益领衔人李浩良这6个人，分别以20万到50万块交保。又最近罢免民进党立委团体，因为牵涉伪造联署，连续遭到检调、搜查约谈，引发办国民党无办民进党的质疑。大规模发动搜索甚至声押的，全部都集中在中国国民党身上，这是为什么社会上面会产生这么强烈质疑？司法办案的核心是证据，而不是政治。现在难道连斗臭司法也蓝白合了吗？我们侦办这些犯罪绝无立场，绝无任何的期待和考量，有证据就办。法务部强调，死亡连署是因为牵涉伪造文书，也有违反告诉法，是民众检举，也有中选会提供相关资料了后，检方才立案侦办，目的是要维护罢免的清洁空间，落实民主法治。记者综合报道。空军配合马京基地 IDF 战机是一礼拜就出2件事故，有战机的雷纳漏风，佮有战机的档案系统各样调伫咧跑道，这嘛造成跑道紧急关起来，牵连到机场中道的航班。计共是有29班1000外人受到影响，一直到下晡3点外才恢复起降。跑道顶面的 IDF 战机庆出真侪高烟，这只雷属马京基地战机昨日早起例行训练降落平湖机场时，因为联档案系统故障，卡伫跑道顶面。飞行训练降落马公机场时，因轮刹器故障停于跑道，并即实施跑道关闭，人员平安。吊车进来吊这战机，军方系实地讲的尽紧恢复跑道的运作。不过这毋是真罕的事件。70秒甲型战机暗时训练时，连下上风，过去后侪联档案系统无正常的事故。IDF 战斗机它天生设计进场的速度比较快，虽然空军已经经历过非常多次的购改计划，但是仍然没有办法彻底的根除。专家认为讲，军方应该设法预防相关的状况。因为平湖机场是军民合用的机场，事故也造成平湖机场中段开始航班大乱，电子看板顶面都是延误的信息，以后旅客唔知要安怎。原定的班机1点多的就取消。关闭总共有3个小时又3分，所以影响的航班有到站12航班啦，离场17航班。平湖起降航班总共29班次，1179名旅客受影响。对于本岛出发的航班，只有搁再飞回去，也是转降。高雄机场中道就一班上山飞平湖的转降航班，机场大厅4架拢是因为班机延误，一直等待旅客。机场也有拄伫本岛完成实习的平湖当地学校老师学生。
现在都在这边等，也不知道说什么时候要进去候机室。对中岛一直等要3点钟，才老师学生才将有飞行机用坐。平遥机场伫下晡3点18分恢复运作，高雄机场不用平遥的班机也陆续复飞，总算来结束这场机场之乱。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南部出名的烘肉店炭祖玛丽高雄高美店，是有几多的人客吃了吐骨头。这卫生局去稽查是发现讲，餐厅咧洗菜迄区的壁有生膏。另外，阁有8项可疑的食材甲环境的检体是等咧化验，下令停业2天。这业者是已经回失的，讲会配合调查。平常门口定看到排队人的炭祖玛丽高美店16伫门口打广告无营业。店内桌椅设备拢互包起来，亲像要准备大清扫。原来这间分店亲像发生食物中毒事件。因为它是属于高价单位的餐厅啊，所以会出现这样的感觉是食物中毒的状况，会觉得让消费者没有信心再想再去那一间再做使用。5月42日，甲家人到这间店庆生，过当天包括20来，10个人都有8个人吐骨头。5月甚至就医2摆，也有台南的民众反映，家庭伫食饭了后闹20几摆。另外一名干小姐控诉，迄日伊甲几个朋友食饭了后，大家拢陆续出现吐闹的症状。13号接14号的凌晨开始，有人就出现上吐下泻的情形，这样子。我跟另外一个朋友是有去挂急诊，然后急诊医生就是急性肠胃炎，疑似食物中毒。民众将经验分享伫社群，不少网友讲，有人讲规日吐骨头，也有人讲同齐去的5个人全走白。到16红搭点进前，似乎将有18个人食饭了出现胃肠道症状。稽查探听了后发现，西菜市区鲜花台壁面西高垃圾店管理所室，连续接获2家医院通报，各有2人于4月12日自该餐厅用餐后出现腹泻、呕吐、腹痛、恶心、发烧等肠胃症状。业者发现面回失咧，除了进行高标准清销，也强调会配合调查甲负责到底，支付目前采检督工就医民众检体，另外将青菜沙拉、食用冰角等8项科技食材，甲环境检体送检，结果还未出来，也毋过业者若爱改善的部分，到时阵无改，会当以食品卫生管理法采罚相关能力。公司新闻采访报道。过来我有甚物重要消息？咱做回来看。头起先来看总统赖清德，原是捌讲非核家园，毋是民进党的意识形态。行政院嘛讲未排除新的核能技术。今仔日环境部长裴启明表示讲，因伫咧总统府讨论的时阵，有一派是认为讲，徛伫咧国家安全的角度，应该爱保留核能。不过伊嘛有解释讲，这毋是代表官方的立场。接落来看桃园青埔3月，有一个咧工作月内服务员是牵涉苦毒烟啊，把这烟啊抱起来心，搁夹伸喙皮。这个服务员事后是去互罚6千，不过面代是质疑讲安尼罚了伤轻，甚至迄个服务员还搁继续咧看广告要互请。这阵市府是表示，目前该罚的是无执业登记的部分，因若苦毒迄边是还搁在调查，若是确认是事实，相当会该罚60万。上尾来看，有一个香港的查甫人是对比利时运动要走私去澳门，在中途阁要转机过境台湾。咱的刑事局接到通报是探侦嫌犯来转机的时阵抓人，确实伫伊的行李内底查到15公斤的K他命。接落来关心国际消息，新加坡的总统尚代曼15是宣布解散国会，5月初3就要举办国会大选。这是新加坡的总理黄顺才去年接任了后，头一届带领执政党来拼全国大选。执政党人民行动党是已经执政65年啊，对这届得票率会让看出黄顺才支持度。面对美国总统川普的关税风暴，和全球的经济车破冰，虽然川普只对新加坡扣上加10%的基本关税，也毋过作为全球重要转运中心，搁高度外靠贸易的新加坡也带了单，将今年的经济成长率下修到可能是0。这场风暴拄到总理黄顺才对总统尚达曼的建议，已经伫15宣布解散国会，搁将新的大选投票日定伫5月初3。这种考验以经济为专长的黄顺才，伊的领导能力。What the U.S. is doing now is not reform. It is rejecting the very system it created. If the tariffs were truly reciprocal, and if they were meant to target only those with trade surpluses, then the tariff for Singapore should be 0.
but still we are being subjected to the 10% tariff. 新加坡前总理李显龙在2024年执政20年卸任了后，交接予迄当时是副总理兼财政部长的黄顺财，除了选出第一任总理李光耀所开启的家族王朝结束。52岁黄顺财率来担任新加坡独立国党的唯一执政党人民行动党的最高领导职位秘书长。这摆是伊接任了后头一摆领军投入全国大选，所以真受注意。新加坡的执行党甲在野党继续伫街路甲选民互动拜票。根据专家分析，人民行动党伫即摆选举会当讲会当有期，也是会保持自1965年独立以来的同款优势。毋过执政党得票率的悬低，也方认为是选民对黄顺财支持度的指标。为选民的结果来看，今年的选民人数比2020年增加超过10万人，选区也重新划分，为31个增加到33个，国会机关席次是为93个增加到97个。另外，也有政治学者认为，新加坡前一世代甲Z世代的选民，更较希望国会有会当相信的反对势力。毋过，在经济的无稳定状况之下，也有选民偏向避险，这点就对现任的执政党有利。公司新闻新罗编译。Trump 的关税战嘛，造成黄金的继续咧起，即阵已经1盎司破$3300美金，是有史以来上悬的纪录。即阵是印度咧结婚的大月，毋过已经有哪来哪侪民众是买袂起金嘛，只好用旧的去换新。高盛金融集团就预告，即今年的金价是有可能会冲到$4500美金。川普关税政策持续互市场无稳定，各国中央银行甲消费者真侪拢买黄金要来闪过风险。到16下晡4点为止，国际金仔的价数已经超过1盎司3300块的美金，搁一届创下历史新高。在印度，春天是举行婚礼的大月，这种的场合大部分拢需要挂金盘链、金手指。面对金仔的价数大起，真侪消费者无法度负担搁买新的，干来当摕厝内旧的来店里搁换做新的。ऑलमोस्ट लाख के आसपास पहुंच गया है तो लोगों के इतना बजट नहीं है और शादियों का बड़ा माहौल है अभी जो अगले महीने आ रही है उसमें फुल 80,000 शादियां हैं 2 सीजन की 80,000 शादियां इसके लोग अपना पुराना सोना लेके आ रहे हैं 有消费者讲，伊即届来银楼买物件，金仔的价数已经比顶届加1倍以上。आज हम लोग गोल्ड ही बेचने के लिए आए थे हमारे घर में शादी है इसलिए मगर अब गोल्ड का प्राइस इतना बढ़ गया है तो हम लोग को एक्सचेंज में ही लेना पड़ता है ये हमारा ही गोल्ड है जो हमने शादी के टाइम पर कुछ लिया था अब जब जैसे सोने के रेट इतने हाई हो रहे हैं तो हम इतना अफोर्ड नहीं कर सकते कि हम न्यू ज्वेलरी लें तो हम उसी को पुरानी को या तो 有业者表示，黄金的价数即卖已经请甲真侪人买袂落，就连去银楼的人客嘛比平常时啊减一半。高盛预估，今年年底金仔的价数恐惊会到1盎司3700美金。在极端的情形之下，可能会超过4500个美金。目前大统预测，今年各国中央银行买金仔的量可能会超过850吨。黄金的价数超过4000块美金的时间，可能会比按算的更较紧到位。公司新闻由派准编译。北欧的道路是当年春天拢会向北边迁徙。瑞典电视台已经连续7年在转播道路20天迁徙过程。虽然这迁徙过程是真慢，节奏嘛真慢。毋过有一寡市场的民众讲，安尼看到毋免当头壳，会当消透压力。其实，这款动物生态的直播未少所在拢有，亲像荷兰的海豹研究保育中心、非洲的纳米比亚纳米布公园，拢有24点钟的直播，是会当看到古水的海豹甲非洲多元的野生动物壮丽的景观。其实，咱台湾当年疫情目扫动物园封园的期间，嘛有动物的直播，大人囡仔伫咧厝就会当看到动物解忧愁。体型真大只的道路，当年4、5月会向北方迁徙，慢慢收甲瑞典北部的汪格曼河对岸，绕过树林啊甲平原，去热天的生态地。瑞典电视台连续第7年推出道路大迁徙的24点钟直播节目。今年因为暖化关系，直播时间提早1礼拜，为15点场，有计继续20日。为将期待真久，准备好椅仔、咖啡、脆食面，拍算专程参与。Sleep. Forget it. I don't sleep. 瑞典电视台伫迁徙路线沿途有2万外公尺的电缆，沿途装33台远端甲夜视摄影机，也有无人机，导致15人远端制作这场迁徙的实况。虽然节奏非常的慢，亲像无啥符合当今世界资讯爆炸、地皮满天飞的趋势。
刷真受到欢迎，去年就吸引900万人收看。虽然道路甲会出现都爱看运气，就算画面上只有河流森林，甲鸟仔叫通咧吼，拢互人身心宁静。 Everyone is so stressed today with the social media and the way we produce everything we do in our life, and this is the total opposite. I think it's a genre that's going to stay with us, and it has some roots in reality television, following something as it's happening in real time. But unlike reality television, it's less staged, so it feels a lot more authentic. 这种慢电视风潮起源于2009年，因为公共电视台播出7点钟的火车之旅，得到娱乐了后，带动各种慢电视节目的事件。专家相信，就是这种无参料的平凡甲真实，在日渐吵闹的时代真出众。公视新闻是会中编译。接落来，带大家来看各国是安怎训练狗仔搜救掠毒品出任务。 我去皮每周日出席旅客身躯顶的味，查看狗人食毒，发现可疑的对象，警方才去去调查。这是缉毒狗普通时的工作。会当正这缉毒狗条件是活泼、爱耍、爱食，因为是经过够严格训练，所以会当皮出藏起来毒品，再搁互因食物或者是游戏当作奖励。另外，还有搜救狗。 意大利北部边境的阿尔卑斯山，因为气候变迁，国家常常发生细崩。这款搜救狗鼻仔正大，会当找到因为细崩意外被逮掉的人。 Il fattore climatico influisce, poi dipende dalla stagionalità, se nevica tanto, se nevica poco, se c'è vento, quindi influisce molto sulle condizioni ambientali. Un'altra cosa è il fatto, anche dopo Covid c'è stato un periodo di blocco di escursioni perché la gente non poteva uscire e poi c'è stato il boom di persone che ci sono uscite per andare tra i monti e quindi a frequentare più le montagne e quindi è aumentato anche le persone. 纽西兰的高警官受训结束，正伫咧听警长话欢呼甲祝福。 17位警察狗将会参加警方、甲军方，抑个其他执法机构的巡逻甲侦察的工作。对因来讲，上困难的代志就是点点坐遐，互人翕相。 These dogs are bred to be working operational dogs, right? They're not pets, so it's quite a different mentality you have around them. Taco, for one, wasn't allowed in my house unless he was invited. Playtime is like very directed. He's not allowed to have like freedom just to play with his toys whenever he wants. There's always a purpose for it. So the toy for the dog is the reward. 这款受训煞的警察狗将会帮助南太平洋岛国，亲像是斐济、萨摩亚加东加打击毒品犯罪。纽西兰即嘛有130位警察狗训练师，因讲因为德国牧羊狗体型大只，外形看起来威猛，而且有正强的工作能力，适合做巡逻狗。因那拉布拉多狗因为智商悬、个性温和，较适合做侦察的工作。公司新闻深入配编译。 后面的新报告讲，今年3月是有史以来第2热的3月。另外，这旧年全球的平均温度是比工业化进程悬1.59度，是头一届超过巴黎气候协定的目标。 后面个百年计划执行团队顶日发表的地球气候变迁监测报告指出，过去的21个月当中，今年3月是第20个月全球地表气温高过工业化进程超过摄氏1.5度，也不过比起2024年的3月又缓加0.08度。另外，为2024年4月到2025年3月，这12个月期间的全球平均温度比工业进程的原初摄氏1.59度。 头一摆突破巴黎气候协定所设的1.5度底限。2024 was the warmest year on record for Europe. As we know, 2024 was also the warmest year on record globally, and the first year with a global average temperature exceeding 1.5 degrees above the pre-industrial level. 2025年3月是有记录以来全球平均温度第2高的3月。 也毋过，伫欧洲却是上温暖的3月，平均温度达到摄氏6.03度，比1991年到2020年这30年间的平均值悬出摄氏2.41度。另外，有卫星监测的47年以来，2005年3月的北极海峡冰层面积创下上世纪录，比2023月平均值小6%。
气候变化也加重各地烧热、打扫，也是暴风雨的严重程度。过百年计划的执行团队指出，为西班牙、葡萄牙到挪威、冰岛、加罗西亚的西部，气候淡湿造成水患频率增悬。伫英国中欧甲乌海沿岸，也有北美、亚洲甲澳洲、非洲，是有更较侪大树所引起的火灾现象。公司新闻，徐家珍编译。感谢您收看今日的新闻，世界通，我是苏眉，再会。